三人立刻顺着钢管爬上了舰艇，接着灯炮抡起 AK-47便锤开了舱门，成功躲过了直升机的攻击。岂料几人刚一落地，就被眼前的景象惊呆了。这艘战舰居然是100年前逃亡到此的神秘船，里面不仅载满各种武器，甚至连钢板都是双层的。可惜时代变了。看着如同纸糊的钢板，为了保命，几人不得不尝试将古董大炮推到洞口，却迎来一个更为绝望的事实。伴随着一声炮响，敌方坦克部队陆续赶到，岂料船内的3人正收获着破天富贵，一箱箱明晃晃的金币居然被炮弹炸了出来，这谁顶得住啊？尽管敌我实力悬殊，可3人依旧将仅有的一门大炮推向发射口。紧接着，亚当观察起直升机方位，